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这期视频早就有观众在问说，能不能把这个外国人入境中国需要准备的清单帮助大家总结一下。那今天视频就总结来了。同时呢，特别是2026年，就是入境的这个卡发生了一点点小小的变化，也会给大家去讲解。同时呢，像这个怎么使用 VPN 呐，包括后面要去买火车票啊，还有呢，像找英文的旅游团呐，还有找好吃的餐厅啊，都会给大家有一点手机 APP 的推荐啊。好，对于我们自己来言呢，也挺高兴的。我先生在上个星期告诉我说，他的年假因为下个月的飞行计划已经确定出来了，所以呢，我们会有15天的时间，他会和我一起这次呢回武汉去看望我妈妈。非常高兴的一件事啊。好，下面呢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就是外国人入境中国的时候要准备哪些东西。好，第一，入境卡。那么这个入境卡呢和去年比稍微有了一点变化，不是内容，而是形式。去年11月20号突一行了开始的数字化入境，所以呢现在基本上中国的各大城市入境的时候，外籍护照呢需要填写的已经是电子入境卡。我这里为什么提醒大家可以提前填写？因为非常有可能你在中国落地以后，那么如果是信号不是特别好的话，包括如果是没有手机流量的话，那么当场去填写的话就非常的麻烦。旁边呢虽然有的机场是有一个机器在上面去填写，然后打印出来，实际上呢这个二维码如果是提前你去扫描以后填写，最后呢填写完以后，那么你把它截屏就可以了。包括前一段时间有一个朋友他就分享到，他说幸亏送他母亲回国的时候，那么在这个机场，实际上呢是航空公司的值机人员就告诉他说，您可以提前填写这个入境的电子卡。他说幸亏就跟他老母亲一起在这边就把它填好了，然后截了个屏，否则的话过去以后老人家年纪又很大，就很麻烦啊。好，所以今天呢视频我也把这个需要去扫描的这个二维码直接呢放在咱们的视频贴图里面。那么这个呢建议是在24小时航班落地前的24小时你去把它填写好以后，然后呢直接呢它会有一个二维码生成，那你就把这个二维码然后去截一个屏就可以了，这样呢入境的时候就会比较方便啊。好，所以第一个入境卡。第二， VPN。 那么在中国的话大家知道那么外网有一些是没有办法来登录的，所以呢这个 VPN 的使用大家是需要至少是准备着的。我先生像他在那边的话，他还需要去查一些邮件等等等等。那么这个 VPN 呢，我们这么多年，因为包括特别是在上海生活的那10几年工作的时候，像我先生的话，他还喜欢登录有时候这边美国的一些社交媒体，像 Facebook， 有时候去给人家祝个生日快乐。所以呢一直呢我们用了很多很多的 VPN。 那到目前为止我们自己现在所用的 VPN 的话叫做 Less VPN。 我给大家呢也截了一个那个手机 APP 的这个截屏这个呢它呢比较方便的就是不需要你自己再去设置，直接的话你就购买以后，那么上去的话直接可以登录2台设备，如果更高级别的会员的话，付款更多的话还可以登录更多的设备，所以它非常的方便，直接呢你就进入到这个手机 app， 然后去点击就行了，不管是购买续费等等好，实际上这个 VPN 的软件还有不少的业配来在那个给我发邮件想商务合作，但是呢我自己因为使用的这个就是我实实在在用过的，它不是业配刚才这一段不是那个任何的广告宣传，因为我们使用的就是这一个，是我自己感觉用得好的，那这个 VPN 还真没有找我做广告好，第三个，那么除了 VPN 以外呢，我特别要建议的就是大家还是要有一个中国的手机号。那可能有的朋友讲说，那我用的是 eSIM 的话，我漫游等等在中国也没有问题，包括流量等等那么第一个呢，想要告诉大家的是，如果你在国内如果想去点一些外卖，特别是呢我一会儿也会推荐的，像如果你在一些大城市的话想要比如说盒马的 APP， 盒马这个超市是比较信得过的，它非常方便，你可以下载以后你可以送一些餐送到这个酒店里面。像上一次我在上海离开的时候，回美国之前的那一天，那么我在上海的酒店里面因为房子已经租出去了，那么当时呢我就特别想吃几个特产，于是呢我就在盒马 APP 上面呢就直接点击，然后过了大概不一会儿吧，它应该是40多块还是多少钱，就是免配送，
就直接送过来了，而且送过来的我记得那个牛肉河粉的话都是热乎乎的啊，现炒的，所以整个的话呢，如果你需要去点外卖的话，你是需要有一个手机号的，中国的手机号。那如果打车的话，好像据说那个虚拟号码留这个尾号，现在有的打车平台用国外的手机可以，但是点外卖来讲的话，是只能够用中国的手机号。所以这里呢，建议大家有一个中国的手机号。机场的那个手机号怎么去购买？我曾经做过视频，在上海浦东机场，但是这个呢比较贵，套餐呢可能比那个普通的这个要贵，所以建议大家呢就在你所到达的城市找3大运营商。分别是中国电信、中国联通、中国移动啊，或者呢排名不分先后啊，不要有我们粉丝就讲说啊中国移动应该排在前面。那么这3大运营商，你凭着外籍护照，然后在这个运营商的大的直营的这种叫门面吧，这个里面去，它的服务都还是不错的，就可以开通一个手机号，可以选一个比较低的套餐。因为这个我们是去年试过，因为去年的3月，我和我先生回武汉看我妈妈，我们是拿着他的外籍护照，他就在现场武汉的江岸区的有一个中国电信的一个网点去开通了一个武汉的手机号啊。好，哪个城市的没有关系，就只要你这个手机号能够去最后留下来去像这个点外卖呀，包括可能像买火车票啊等等啊，什么更方便啊，接收短信。好，这是第3个手机号。第4个呢，我要讲的呢就是下面的一系列的几个要使用的手机 APP 啊，支付宝和微信这个是需要的，而且尤其是微信，它里面呢有一个翻译功能，如果大家的中文读写不是特别好的，像有一些在这边出生的，然后回中国去旅游啊，或者去玩一玩啊，那么微信呢，它的那个扫一扫旁边是有个翻译功能，是可以用多种语言的。支付宝呢，它的功能也相当强大，最主要的呢，我还不是光讲它的付款功能。那么每个城市当中啊，交通无论是地铁还是公交车，支付宝当中呢，它有这个出行卡。你在假如说是上海去坐地铁的话，只用扫这个2维码就 OK 了啊。包括呢，你假如说出来的时候，只要从地铁站出行结束以后，它会自动的直接就付款。那么呢，会在你绑定的银行卡当中去直接的扣款。这里呢，可能有的朋友就问了，那说这个绑定的银行卡啊，手续费多少等等的，我专门做过一期视频，指的是这个微信怎么样去绑定境外的卡。的确啊，境外卡付费的时候，信用卡好像是3%的手续费，大家可以查找原来我做的那期视频。那么这里呢，同时我也就建议大家，如果是回国有时间允许的话，那么外籍护照去开通一个中国的银行卡是非常方便的。我要是你回去次数很多啊，甚至还有说这个旅居呀、退休以后回国养老的这种想法，那就去办一张中国的银行卡，那么再去绑定支付宝和微信的时候就非常方便啊。这个呢，我在原先的视频里面也都有，我的系列视频里面就是在中国如何凭外籍护照去开户，这现在是一个很正常的业务啊。好，所以支付宝和微信这2个 app， 请大家呢充分的去使用它们的功能。好，下面还有一个呢，我要讲的呢就是12306，这个关于购买火车票。如果在中国旅游的时候，那么大家呢，假如说从上海到杭州，比如说从武汉到安徽，包括比如说在云南省内那个非常著名的一些景点，现在呢也开通了高铁这样的线路。而且我特别的建议大家还是可以去体验一下中国的高铁啊。我上次回去的时候，我是坐高铁从上海到宁波。那我以前的工作的话，全国培训本来就有很多这种高铁的经验，但是还让我都有点诧异了，就是这几年回去的少嘛。那么因为上海的这个火车站有上海南站、上海站，然后还有上海虹桥站。我那次坐的是在上海南站，这个上海南站的建设简直让我太吃惊了，就是整个高铁站建得非常漂亮，整个大的是一个穹顶啊。应该如果我们有上海的朋友可以告诉我，这个是上海站还是上海南站？应该是上海南站，一个穹顶一样的，然后整个有设计的，进去以后也有吃的，然后还有这个 bakery 啊。
还有这个就是卖面包啊、卖蛋糕的店。而且呢，我坐高铁当时从上海到宁波，那个可以体验一下，很漂亮，并且价格也不是很贵，OK。所以这个高铁12306，那么大家呢外籍护照在12306当中呢是可以进行先一个实名认证，实名认证以后呢，审核通过以后，它就可以直接你就在这个12306这个手机 APP 上面就可以去购买火车票。但是呢，如果有的朋友在这个实名认证过程中要求你上传你的护照，假设有的朋友不愿意的话，那么也可以凭借你的护照购买的时候，就是到这个火车站窗口去购买。下一个手机 app 我给大家推荐的呢，我还是比较喜欢使用国内的携程。如果说假如说是想要订酒店，假如说订这个火车票，又想订机票一体化的呢一个手机 app 呢，那么就是 Ctrip， 我还是建议它。我自己呢是用 Ctrip 很多年，虽然中间有些不愉快，那么但是实际上现在即便是在美国，我在这边有时候订一些酒店，我都是用它，因为积分的比较多，所以呢 Ctrip 给我的优惠呢，包括特别是有一些可能特殊的待遇吧。我记得是前年我们去黄石公园旅游的时候，那么携程呢它安排的有一个酒店的房间是靠在就是楼梯的最紧邻的一个房间，因为旁边这个楼梯，这个酒店是那种木质的，不是电梯，就是爬的楼梯。当天晚上好像有一对从欧洲过来的一个年轻的 teenage 一个什么队来一个应该夏令营之类的，所以那天晚上呢，那个房间非常非常的吵，很不好。后来我就跟携程第二天打了电话，网络电话，他可以直接在网络上面通话。然后客服呢也是很及时的解决，后来他们在努力帮我换房间的同时失败了，但是携程主动的我 promise 他主动的提出来，他说这样鉴于您非常不好的这个体验，所以这一天晚上我们的这个酒店费用就给您去免掉退回。所以当时我非常诧异的，可能也是想把我们一直保留在他的这个客户名单里。后面像我们包括到马尔代夫啊，其实我的订的那个 package 整个的度假村的旅游的 package 就是找他订的好，所以携程呢大家可以去试着用一下。那么它当中呢是12306也可以购买火车票，同时也可以购买机票等等就是注意它的接收的短信要核实。另外呢，它是真的，如果你出现问题，你是可以打电话的，包括他在国外租车，像我在坎昆，我好像租车也是有找携程，然后当时呢车没有来，我会跟那个携程当中语音电话可以客服通话就是它是使用的流量。好，这是一个关于出行有关的手机 app。那么还有呢一个出行有关的手机 app 呢，就是地图。我这里呢建议推荐的呢是高德地图或者百度地图。大家如果用苹果手机的话，据有些朋友反馈的话，那么实际上苹果手机在中国所使用的就是高德地图。大家如果不是使用的这个的话，那么可以去在那个手机应用商店里面去买一个，去自己下载一个英文版的高德。那我自己比较习惯使用的呢是百度。那么据我来看的话，高德地图对于开车来讲的话，它比较细致。百度呢好在哪个地方，就是它对于周边的你想要到一个附近的地方，它给你步行的导航还是蛮准确的。那去年呢我们一起，我和先生在上海要去办理这个比如是房产上面的一个去名字嘛，然后呢为了比较方便的办理，所以我们住的酒店呢就离这个张杨路的房产交易中心很近。那当时呢我记得有一个路口我就怎么都弄不明白，后来呢百度地图上面它那个步行的导航的确青睐它是准确的。所以在上海生活那么多年，那么你如果是即便是在去中国旅游的话，有些地方还是不太清楚，所以百度地图它的步行包括什么天桥它都会给你去显示出来怎么走从哪个地方口入所以这个是我个人也比较推荐的好，最后一个呢，就是大家会问到说，如果有一个想要找到英文的旅游团的手机 APP 或者网站有没有？
这里呢有给大家推荐的呢，就叫 Get Your Guide 啊。那么这个呢是需要去使用 VPN 来去登录的。那么大家呢可以在里面找到，虽然为数不多，但是也足够你选择的一些英文的小团。当然，如果假如懂中文的，对于餐厅啊，包括你的旅游团呐，你的选择就会更多。像在这个携程 Ctrip 上面，它有不同的各种团。像假如你在云南到达了昆明，然后你想办自由行，那么你可以在昆明当地去选出发的1天、3天、2天、5天。我记得我那个时候在新疆上课，那么我有1天时间也可以逐渐去转一下，2天时间有的加团也可以去转一下，还非常有意思的啊。包括我还带我妈妈在武汉周边那个时候去泡温泉，也是会在这里去选择旅游团。最后呢，还有一个就是给大家要推荐的，就是关于吃怎么找餐厅。这里呢，我比较推荐的就是点评。点评的英文版啊，就是它的拼音点评。那么如果是中文版呢，就叫大众点评。实际上大众点评呢和美团它是一体的，这个其中呢就有很多非常优惠的套餐。那么如果是英文版的，那么它更多的功能就是在 search 功能上，就是搜寻，你可以直接定位，比如说你现在住的是上海的陆家嘴附近的某酒店啊，或者是说虹桥附近的某酒店，那么你定位好以后，离你最近的餐厅有哪些啊？像上一次在上海我推荐的那个3号餐厅，我们好像是Ocean还是谁说带着家人去了，感觉还不错。那么我当时在点评网上面买的那个套餐，应该在堂食当中去买的话，应该至少是500到600人民币，但是我买的套餐只有300多人民币。包括这一次我5月份回去的时候，已经有好多都已经放在这个我的收藏里面。像在武汉我妈妈住的附近的这种按摩，还有这个什么我准备回去还要烫个头发，然后还有这个足疗等等，就是像 massage 类的啊，这个是非常非常想念的。对，还有那个面部的什么美容啊那些项目，所以这些都可以在点评上面去找到。好，讲了这么多，我的口都有点干了啊。那今天呢，给大家从这个入境卡到 VPN， 包括手机号，还有呢支付宝、微信翻译功能，这个它的付款功能，还有一个包括特别是在各城市当中的出行卡，然后12306购买火车票， Ctrip 去订酒店，还有可以去订一些旅游团。地图呢用高德或者是说百度都可以，高德呢开车更方便，自驾游，那么百度的话呢，它的步行当中是比较好的。还有点评去搜索餐厅，然后呢能够去买一些团购的券，更优惠的啊，可以去享受到当地的美食。最后呢 Get Your Guide， 那可以去寻找有英文的这个一些小的旅游团，好吧？那大家如果还有什么补充的，包括大家还有一些你们自己的有些经验分享，也欢迎我们的观众朋友可以在下面呢去留言。当然大家千万别忘了点赞啊，因为这个点赞的话就涉及到大家会决定我这个视频那么辛苦做出来，但是有多少人能看到。好的，那谢谢大家，那祝我们大家出行愉快，然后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别忘了支持